Hello， 大家欢迎回来。在我右手边的呢，就是 Outplant 异种移植的两位主理人魏跟 Kai。Hello， 大家好，我是魏。大家好，我是 Kai。Hello， 欢迎你们。那 Outplant 异种移植呢，是位于台南西门路二段真善美戏院旁边的巷弄里面啊，有着一个大大的落地窗，里面摆满植物的植物选品店。那你们在画面上可以看到照片吗？我们有门市的照片给大家看看哦。你看他们有着一大片的落地窗，是可以完美的接收阳光，给那些植物们，根本就是为了植物而选的店址嘛，黄金三角窗的店面。那我很好奇的地方啊，就是植栽一般来说只是私底下的兴趣，怎么会让你们开了一间店呢？你们的开店理念是什么呀？因为我想要把我们店是一个精致选货为发想的店，那我想要把植物灯结合在植物上，然后代替阳光养护的概念，然后再结合我们现在的配盆美学，那在这个店里面展示，来让大家说现在了解我们现在植栽的风潮大概是一个怎样子哦，就是有一个秘密空间的感觉跟大家分享。就是因为这种植物快跟植物跟真心植物在路上很少见，所以我们想创造一个空间，让大家可以直接来现场感受它视觉的冲击性。因为这些植物很少见又很稀有，是，所以就创造了这个空间，然后进阶也开了这间选品店，让大家有空间交流，这样。那很棒呢，但怎么会选在台南啊？其实在南部啊，很少看到这种珍稀植物的植物选品店哦。对，南部很少。因为我是屏东人，然后我跟魏辉认识是因为我来台南读书，然后我们在一间餐厅打工，然后好感动。然后认识，然后现在我们认识十几年了，12年。哇，好感人哦。我们兴趣都很像，然后也很喜欢日潮文化。是，然后最近日潮文化吹起一些植栽风，然后我们就掉了这个坑，然后研究了很久，也在种植养护上有一些心得，然后想说开一间店，选物店，然后对这个空间让大家认识快根植物，珍惜植物，这样。哇，好感人，好棒的相遇哦。那感觉你们这十几年来维持感情的方式就是一直互相推坑，那今天也要来推坑各位观众朋友，没错，让大家一起入坑。那其实这些啊快根啊多肉植物确实形态很特别，是，但我看到啊你们这些珍稀植物好像都是比较小颗一点的，我很好奇哦，就是我阿嬷养的沙漠玫瑰啊、芦荟啊、地瓜这些，其实都比你们的大颗很多很多，但怎么会价格高到需要把阿嬷卖掉才能够入手呢？菲菲，这你就有所不知了，因为像现在比较流行的，就像我现在手上的这个象牙弓，它是现在快根植物性最具代表性的植物啦，它就是外形上肥肥胖胖的肚子，然后有着分支的手。对，它是不是因为台湾引进来比较困难一点，所以造成它就是数量很稀少才这么贵啊？就是跟阿嬷的沙漠玫瑰不一样。没错，它、基本上现在快根植物哈，它要进口，它仰赖进口。那进口进来的时候，它其实是需要去根去叶的。因为在我们法规上这是需要去根去叶，那在养护上我们又要重新把它养活过来，而且啊因为这几年的潮流文化的崛起，所以现在种植草来讲快根植物现在算是比较供不应求的，所以它的价格现在还在持续的攀升当中。难怪，原来如此，我了解，这就合理啦，物以稀为贵嘛。而且我印象中啊，潮流圈的人都很喜欢那种很稀有的东西。没错，越稀有越想要得到。没错，而且现在那些潮人啊，好像家里没有摆一两盆快根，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潮了。我想问的是，今天潮流圈啊，有没有那种代表性的快根植物？有，最夯的。现在最夯的呢？我们今天有带比较帅的这个，帅气一点的龙舌兰。然后这个龙舌兰就是强势获利达，搭配这个 MM 盆，就是大家现在很热门的木村盆。哇哦！之所以它会叫成木村盆，是因为木村拓哉在近期有发，在他的社群有发一组照片，
就是这个龙舌兰强势获利达搭配宽口的 MM 盆，然后造成的热潮，让大家都在追随这个 set， 所以这个盆也大家称为木村盆。它看起来好像一把火炬哦，真的很帅气耶。那让大家看一下，它这颗强势获利达的表现，就是它刺跟叶形都比较长，然后它的整个副排刺都是很张狂的。然后龙舌兰如果养护的好的话，它的叶形对开，我觉得是一个很完美的植物，我个人是非常的喜欢。嗯，而且可是我看到一般的龙舌兰好像都没有这么大耶，都是比较小的。龙舌兰有很多种，然后我们今天有带了一些，这颗就比较小了哈。对，这颗比较小，像这颗就是岩龙，就是我们说的 Titanota， 然后这颗玩家命名为凯撒。然后它的刺形就是比较长，然后比较张狂一点，大家可以看一下。凯撒炎龙这个名字听起来好有战斗感，好热血哦！而且你搭配手上这个盆器上面啊，有一个破坏感。没错，配上炎龙的霸气，真的是很像艺术品呢。没错，这颗炎龙我配了这个日本 NOH 的这颗陶盆，然后它有一种战损感。然后再搭配这个凯撒，我觉得是非常的傲气。然后现在玩炎龙啊，大家也会喜欢配盆，然后做线盆。然后线盆是要让它大小长在这种掌中心的感觉，然后延长它的赏味期。对，哦，所以这么说来，龙舌兰有不同的大小咯。对，然后我们今天现场还有带三颗，哇，分享给大家看看。对。像这一颗也是凯撒，像我们刚刚也有这颗小的凯撒，这是长大后的凯撒，它的表现就会更清晰一点，就是它的刺很狂，然后叶形更包覆一点，这个就叫凯撒炎龙，可以看一下。真的很漂亮哎、欸。对，然后我们这里还有带了一颗黑火焰。顾名思义，就是它的形态很像，它的刺很像火焰，然后它的主刺这边就是呈现黑色的，所以玩家就把它取成黑火焰。这盆好帅气哦！对，这个我也很喜欢，它叶形很端正。是，这盆养的真好。像这个角度看，有没有这个黑火焰？真的很帅耶、没错，很像盔甲。我们最旁边这边还有一颗就是黑蒂斯炎龙，然后它也有一个名称叫做恐龙牙齿，然后命名是因为它的第二根副刺这里就是很像恐龙牙齿的部分，所以玩家也把它取成恐龙牙齿。真的耶，好像恐龙牙齿，真的很帅，这颗我私心推荐哦。超棒了。那刚刚提到那个炎龙啊，我们有一个战损感的配盆美学嘛，我发现啊，其实植物在搭配盆器好像可以变成一种展现个人风格的，没错，美学嘛，难怪可以成为潮流圈的新宠儿。是，那我们刚刚介绍了象牙公胖胖的肚子啊，还有很帅气的龙舌兰，这些都是潮流圈代表性的植栽嘛，没错。是，两颗都有不同的特色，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比较喜欢哪一款呢？那菲菲问一下，那像刚刚快根植物上象牙公还有龙舌兰的话，你会比较喜欢什么哪一颗呢？我个人呢喜欢帅气一点的龙舌兰，我很喜欢它的上面的叶子啊对开绽放的样子，还有它的尖角上面呢、啊，其实都有很像燃烧过后烧边的样子，其实真的会让人家忍不住会一直凝视下去，没有办法移开你的目光。我们两个也很常在店里看着植物不小心就过了两三个小时。真的、哦、我刚刚也差点出神了。 是，那不晓得观众朋友有没有比较喜欢 Q 版的象牙公还是比较帅气的龙舌兰呢？或者是你已经拥有了这两种植物，有什么照护上的问题，我们现场有专家开跟位哦，都可以问他们，留言告诉我们，欢迎大家询问哦。对，来，我们来看看留言吧。定说爱快根的人都会喜欢九百，我们刚刚的演剧。指令说好可爱哦，是不是喜欢象牙公？那
太美了，太帅了，国庭说太帅了。哦，金龟感觉是专业的，是不是被刺到流血了？会刺到流血，真的哦，经常照护的时候，这些好像就是最甜蜜的伤害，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注意一下。好啊，那我们再给大家多一点时间留言好了。志奇说喜欢象牙公，指命也喜欢 Q 版的象牙公。宗宪说帅哥，喜欢帅哥是不是？结果帅哥比植物还要迷人。大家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底下留言，我们等一下会请凯跟魏现场为大家解答哟。那刚刚那两颗潮流的新宠儿真的让我好心动，而且最近啊又因为居家防疫在家的时间变多了嘛，我觉得这种照顾植物的感觉好像蛮疗愈的，我可以变成培养成一个新的兴趣。是，那有推荐我们这种新手可以入门相对好照顾的块根植物吗？我今天就现场有带了两颗，我今天现在介绍第一颗，这个叫惠比须大黑啊，我会推荐给新手入坑的这个原因是因为现在价格上相对会比较亲民一点，然后也因为它的外形也很可爱又讨喜哦。那惠比须大黑的话，它是混血儿哦，它是女王玉洁以及惠比须校的这个混血的交种，所以它是混血儿。那在这个部分我们可以看到，看一下它的块根形状，然后还有它的叶子，它就是这样子短短胖胖，非常的可爱，有没有很像外星人啊？有耶，大黑，而且它有三颗头耶。是的，像这个形态的话，在外面的话通常会稍微比较少见一点点的这个形态，所以我把它配上了一个很像 UFO 的这个幽浮的感觉，让大家可以感觉一下，看看它看起来更像外星人，真的有没有很有那种科幻的星际感，火星来的，有没有？好神秘哦。对，那第二颗我想要推荐给大家的是这个叫蓝叶山乌龟，也称作大叶山乌龟哦。是，它也是比较经典典型的块根植物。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块根部这个部分，那它比较有特色的就是它这个仿佛 A5 和牛的油花分布的这个大叶子，看起来就很香。真的好像油花哦，大自然真的好奇妙哦。是，所以大家很喜欢就是入手的话，我会建议新手来，我会推荐就是像这样子的这几颗，价格上比较亲民一点哦。那像惠比须大黑啊还有大叶山乌龟真的有那么好照顾吗？像是介质怎么挑选呢？像我们刚刚介绍的这几样植物的话，其实我们现在的季节来讲的话，它们是正是适合它们的生长季。是，那我们可以选配出水性高的多肉介质、颗粒介质，然后搭配每个礼拜我们可能只要浇一次水，那在这个季节上它基本上都可以活得非常的好哦。哦，那听起来好像真的没有想象中这么困难呢。如果刚刚已经不小心被推坑的新手们可以先入手惠比须大黑啊还有大叶山乌龟哦。是，除非你是植物杀手。那我们如果入门了一段时间想说要来脱离新手村，是我们刚刚遇过了这些比较可爱系的宝贝嘛，像是大黑啊跟乌龟。我简化这么多名字会不会被你骂？不会不会不会。好，那如果我想要脱离新手村挑战难度高一点点的植物，像那些进阶级玩家会遇到像什么样子的植物呢？那比较进阶的话，像最近我今天有带来了三样比较进阶的玩家可能会比较喜欢而且会想要搜寻的，就是手上这一盆它叫做鬼七格。哦，对啊，鬼七格一听就好帅哦，好像那种很难的关卡，鬼灭之刃里面的，对，打孤鬼有出现那一集，有很多鬼七喜啊藏在角落里面，有宅院的那一间，是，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因为我们鬼七格呢它是马达加斯加岛上的特有种，那其实它顾名思义它会叫鬼七格是因为它有非常多的分头，那它就是一个枝干起来它分了非常多的头，那它在外形上面也是比较有沧桑感，比较沧桑，然后也比较有
这个我们有记忆点的就是它的外形，这个部分就是大家会比较喜欢它的原因啊。对，会追求原产的味道。哦，真的耶，家里摆一颗真的很像就到马达加斯加刀，难怪很多高阶玩家一进你们店里就是要指名挑鬼七格。我看到你们的脸书限动也是最近刚一抛出，然后马上就写收到，是没错，高阶级玩家马上都去找鬼七格。那还有其他的吗？那我接下来第二样的植物我要介绍的是光堂棒槌树，它是属于棒槌树属的，那这一品它的照护的难易度上会稍微比较有挑战性，因为主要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卷卷波浪的这个毛叶，那它这个毛叶的话它属于比较不适合露养，在外面淋到雨它会比较容易烂叶子，对，在品相上就会稍微的没那么好看了，是，对，那这个难易度上会比较高一点，大家可以也可以进阶玩家都可以参考看看。那我现场的话我也有带一颗稍微再大一点的哦。哇，大小差异一点点，怎么形态就差这么多呀？没错，这一颗的话它已经在台湾已经生长已经很多年了。哦，是的，光堂棒槌树。对，好特别哦。哦，真的，依照你的照顾形态的不同啊，它的外观也会长得不一样。没错，没错。那最后，你们好像有带了一个快根界的顶点，是不是？对，我们带了，因为我们环境的关系，现场我带了一颗比较小的，这个大家就是快根迷，大家耳熟能知的，叫做象足漆树。对对，那我们这颗象足漆树呢，它其实形态上啊，它就是身体上大家会比较喜欢象足漆树，它会有一点这个树油，身上的树油的感觉，有没有看得到吗？一颗一颗的，感觉年纪很大，一粒一粒的，它也是非常的有沧桑感。那今天我带来现场的这个算是比较小一点的原厂的象足漆树，大家可以看一下，据说它一年可能长到一公分，或10年，十年可能长不到一公分哦，所以它价格比较也是比较高一点，所以我会推荐说，要开始进阶的玩家，如果口袋够深的话，我们可以考虑象足漆树入坑。是，哇，看来要从新手村进阶到高级玩家，好像还是有一段路要走呢，没有那么容易啊，慢慢玩才好玩。对呀、啊，尤其是那个鬼七格啊，不止名字很酷，连外观都很酷呢。我听到你们介绍这么多，我也觉得手好像痒痒的了，开始懂这个酷东西的魅力咯、那如果进阶到高手玩家，我应该会选鬼七格吧？真的外形太特别了。对，但外形。如果是你呢，观众朋友们，大家会选什么？没错，赶快底下留言告诉我们，我们来看留言咯。有没有人要问问题呀、嘉龙已经要剁手了啦，买下去了啦。金龟在问说，像这种植物啊，在室内要注意什么呢？在室内的话，我们这种植物的话，必须要特别注意就是通风，因为如果通风不够的话呢，它的根系我们浇了水，它的水气会闷在根里面，那很容易会造成它的败根，败根的话，这个植物它就会容易死翘翘哦。那指令说他觉得混血很可爱，是不是就是惠比须大黑觉得很可爱齁？对，惠比须大黑很可爱。冰冰说帅哥怎么办，你们两个人长太帅了啦，植物的魅力都被你们吸引走了。我想要特别的补充一下，刚刚我们讲室内的植物要注意什么，就是通风之外呢，还有就是光照的部分。对，那光照的部分待会我在后面我们他会再补充。好哦，国庭说你们那一个配盆 UFO 有像哦，谢谢，很可爱哦。谢谢。冰冰说好酷哦，燕子已经要直接去找老板了啦，老板全部帮你弄到，好好店家用力推，欢迎大家来玩。金龟也喜欢鬼七格，你应该是进阶型玩家对不对？冰冰在问说照顾会很难吗？刚刚已经说了是进阶型玩家的。金龟也喜欢光堂棒槌树，还有象足漆树，金龟你全部都喜欢啊。定也觉得超美的哦。国庭看到象足漆树就要啼笑了，果然难怪是快根界的顶点啊。内行好哦。那我们入门了一段时间啊，
应该，我觉得其实像养护植株这个感觉就像一场电动游戏的样子，也是你们会有入门的时候嘛，那装备就很重要咯。像我们一开始新手啊，有没有必须要有哪一些装备比较好呢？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要种好植物，我们的工具一定也要备妥。嗯，是，像我们现场有带来这些工具，就是首先我们一定要有这个剥落介质土，然后搭配一点铺面土，然后这个是土产。哦，土产是我们应该给吗？可以吃的吗？不是那种土产，是产土给植物吃的。哦，产勺是不是？哦，差点要被我吃土了。对，想吃土，我觉得芥子土配铺面其实蛮好吃的。看了这一集，可能很多人都要吃土了。听说芥子配铺面很好吃哦。对，大家可以试试看，开玩笑的。然后这里还有毛刷跟这个松土棒，然后我们现场也有。就是适中的盆器，大小不一样的，看看植物的大小适合哪一种盆器。就是选盆器，就是看你植株的大小去选那个口径这样。嗯，然后我们现场也可以直接为大家示范，就是如何把植物入盆。我来示范一下，我们今天如果说我今天带了一颗观山。那我们今天如果要从这个盆呢，我们要换到这个盆的话，我们是不是接下来要演绎一下，就是我们所有换盆的一个动作哈？那我们先把介质呢倒掉之后，我们选定一个适合它的盆器，对，适合它的盆器，然后我们把介质倒掉了之后，稍微的松一下，然后再把它拉出来，以不要伤害到根系为主。没有这样子根系它还保留了一点土球，不要伤害到它。嗯，然后呢我们选一个适合这个盆器大小的土勺，然后取出适量的介质，开始的将介质入盆。对，来入盆，然后在入盆的时候要注意，就是仔细的，就是细心一点，然后从边边将介质滑落到盆器跟根系之间。哦，那我懂，难怪土勺需要有不同的尺寸，就是搭配你的盆器的口径嘛，这样才可以事半功倍，比较好滑入那些介质。对，没错。哇，我们看起来好像快要铺的差不多了，都喂它吃好土了呢。吃好吃满。那这是松土棒，它的作用就是在它根系的部分，因为我们有根系嘛，所以我们的土它会无法顺利的滑落它里面，填满它的根系。那这个就是松土棒的作用。哦，可是像这根细细的啊，有其他的工具可以替代吗？一定要长这个样子吗？有的。它基本上只要是棒状的，就是像铅笔、竹签、圆珠笔、竹筷，基本上都可以取代它哦。对，好，那我们这样子就入好盆了。是，入好盆之后呢，上面来盖一层介质，盖上一层介质可以增加它的美观，然后也可以避免杂草的增生。铺好铺面喽，对，完成喽，这样就完成了一个换盆的动作，大家看一下。哇，那根刷子是干嘛用的呀？哦，你问到重点了，这支刷子呢，它就是我们换完盆之后呢，我们可能表面上会有一些粉尘，或植物上会有一些粉尘，我们就是可以把它拨松，把它拨掉，就是这一支毛刷的作用。哇，刚刚这整个过程换盆的过程看起来好疗愈哦，真的很适合居家防疫的时候培养成一个兴趣呢。是的。但如果我们现在啊都住在那种大楼里面，刚刚又说这种块根植物很需要日照的话，我们有什么工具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呢？嗯，现在其实我们有植物的补光灯，可以提供在室内，就是弥补上我们没有太阳光照不足的部分。是，对，那我现场有提供这个植物的补光灯，
植物的补光灯，大家认识一下。补光灯给植物的，它跟一般的室内灯光有什么不一样啊？这就要去提到它的光谱以及波长，它是属于适合植物生长的生长光。那在红蓝光上面，它就是提供给植物非常丰富的营养这个部分。给你阳光咯。对，所以我们在室内植栽的话，我们必须要了解说植物通风够不够，然后就是它光照够不够。如果说我们现在在都市里面光照不足的情况下，那我们就必须要考虑到植物的补光灯。对，哇，光是一个灯就有这么多的细节需要注意耶。是的。那在我们节目也都快到尾声了哦，我们来在节目结束以前啊，看看留言吧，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要结束了，因为已经超时了。今天收获真的很多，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可以去 Uplands 一种移植的脸书，或者直接去店里面问问凯跟魏哦。我们底下已经有传送门给你们一种移植的脸书网址了。那我们今天啊，真的收获很多。对，欢迎大家，很开心来这边跟大家分享。对，很开心收听完，以及大家，然后各位粉丝可以跟大家分享，谢谢，欢迎大家来玩。好，大家可以去找他们，因为我个人觉得啊，植物这种东西很看眼缘的，可以去他们的店里面看看那些有没有缘分的植物哦。那今天感谢凯跟魏 Uplands 一种移植的两位主理人，谢谢来收景王，也谢谢大家陪伴我们一个午餐的时间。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